1934年的秋天，我国建筑学大师梁思成和他的夫人林徽因从北平出发，赶往了山西大同。这对学者夫妇此次出行的一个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测绘心仪已久的应州木塔。古时的应州就是今天的山西应县，矗立在应县境内的这座木塔全名叫佛公寺释迦塔，俗称应县木塔。木塔从建成的那天起，就以其俊极神功的建筑技术与艺术被誉为天下奇观。整座木塔高耸苍劲，庄重雄浑，是中国现存最高最古老的纯木结构楼阁式建筑，也是世界木结构建筑的典范，与埃及金字塔、法国埃菲尔铁塔、意大利比萨斜塔齐名，被称为世界四大名塔。而吸引梁思成夫妇专程到这里的原因，恐怕也是在于应县木塔蕴藏了许多建筑史上的不解之谜。应县木塔是我们这个中华建筑文化的瑰宝，也是世界建筑的奇葩啊！所以各方面人士都很重视它。一个是它高，它达到的高度啊，就是现在也是像那个，他们现在北京饭店还高啊，它达到的高度。另外它是规模，它的规模呢，它底径呢是30.5。这个工尺，真太就单从单体建筑来说呀，这规模是相当大的，而且呢，就这么长时间经历了这么多地震，巍然屹立，啊，说这个建筑是了不得的。今天的人们在惊叹于应县木塔的雄伟壮丽、庄重挺拔时，都不免会发出这样一个疑问：如此规模宏大的木塔，怎么会建在应州这样一个偏僻的地方呢？其实只要我们仔细研究一下古应州的地理位置，便可找到其中的答案。应县位于山西北部，是著名的古战场，古史方宇纪要称应州南控雁门，北接云朔，地势平岩，易于驰突，守御之要区呀。利于战马驰突的空旷平坦，也利于北风横扫飞沙走石。千百年浩浩荡荡的朔风从这里吹过，宫阙万间都做了土。今天在这山低树小、辽阔空旷的地貌上，偶尔见到的也只是低矮的房屋和同样低矮的树木。但就在这空旷和寂寥中，骄傲地矗立着一座摩天的高塔，它似乎是在用一种独特的方式提醒人们，这里曾经有过一个不平凡的过去，历史上曾经有过一段辉煌的日子。从历史上讲，原先在唐末五代间就非常著名，这个因为在唐朝末年，由唐朝廷南派把西突厥投降唐朝的一支部队安置在原先居住，这支部队后来转战南边，成了著名部队，比如他的首领李克用就镇压了黄巢起义，后来他在唐末五代之间建立起的几个小朝廷都是从原先起家的，从咱们原州起家的。特别是这个投唐的时候，明州皇帝李嗣源他是原州的，所以当时的原州啊规模非常宏大，比现在这个规模很大。和应县城里低矮的民房相比，木塔实在是太高大了，高大的有点茫然和孤独。和旁边的民房的简陋相比，木塔也实在是太富丽了，
富丽的有点像一个偶然的闯入者，同周边的环境显得极不协调。在这样一个经济并不发达的县城里，木塔的地位更是显赫，他的头上挂满了上至皇帝下到文人题写的牌匾，他的周围写满了赞美的诗文，慕名而来的拜访者络绎不绝。当人们走进塔门拾级而上，站在60多米的最高层放眼远眺，饱览塞外风光时，心里的疑问便会一丝一缕的悄然萌生，而且会迅速演化成一个越来越大的谜团。地势平坦，衰草茫茫的塞外，为什么能建成这么高大的一座木塔？这么多的木料又是从哪里来的？开酒黄花树节气有这个塔，就是说把黄花山的原始色的树树砍下来节气有这个塔，这是民间这古老的一句传言。现在应县把它现从的一些木材用的总量大概是2560多方，它总的这个应县把它在地基以上的重量是5500多吨。那如果考虑这个2500多方的木材，再加上它在施工中间的木材的消耗，它原来的木材用量大体上在3600到4000吨。当时游走的狩猎很多，特别是原始狩猎很多，我们游走西边的黄花山有原始狩猎。为什么说它有原始狩猎呢？因为辽朝的皇帝经常来游走狩猎，据《辽史》记载，有一天就猎获凶30多只，说明这个狩猎的规模很大。当年曾经是古木参天、猛兽飞禽出没的黄花梁，今天只有一些高高矮矮的松树。山岗上郁郁葱葱的树木变成了一层层通往云天的高塔，和他们同时代的树木绝大多数都已灰飞烟灭了，但他们的生命却因木塔的千年不朽而得到了新的延续，他们组成的木塔至今还高高的屹立着。那么又是谁有如此大的能力来大兴土木，修建这样一座规模宏大的木塔呢？明万历27年刊印的《重修应州志》中，有个叫田惠的人撰写了《重修佛公寺释迦塔记》，他在这篇文章中说，于邦人也，常以释塔之来久远，当地造时费将巨万，而难一杯祭耶，所知仅得失一片。上书辽清宁2年，田和尚奉敕木简，数字而已，无他文辞。由此可见，应县木塔是由一个姓田的和尚在清宁2年奉敕而木建，这也是目前所能见到的有关应县木塔建造年代最早的文献资料。如果果真如此，那么建塔的时间和塔的主人就可以做一个肯定的回答。但事情好像并不这么简单，许多研究应县木塔的专家都对此提出了质疑。如此规模宏大、技术含量极高的工程，怎么可以由一个和尚募集化缘而建成呢？并且按当时辽国对佛教徒的称谓，应统称为沙门，不可能有和尚之称，即使是皇家差遣也该叫国师。更为值得怀疑的是，在田惠以后，这篇记载着木塔修建年代的石头便不复存在，而其中所记的文字既未说明书写的时间，也未说明为何人所写。
因此田慧所说的那片石头可能是假的，极有可能是田慧的故弄玄虚。和尚奉敕建木塔是假的，那么建塔的年代又是否准确呢？经寻觅，人们从塔上第三层悬挂的今明昌五年的释迦塔牌匾上发现了200多个文字的题记，上面清楚地记载着大辽清宁二年特建宝塔，大金明昌六年增修一完，这应该是木塔修建年代最为可靠的记录了。刻有这行题记的牌匾也就成了我们现在所能看到的记载应县木塔修建年代的唯一实物。既然不是和尚所建，那么到底是什么人出于什么目的要在应州修建木塔呢？究竟为什么要建这么大一个塔呢？跟契丹的这个萧氏家族，就是萧萧木家族啊，有重要关系。萧萧木家族啊，是从辽圣宗啊，经历了兴宗、道宗三个皇帝时啊，一个重要的家族啊。这个家族里头面呢，出过三个皇后，而同时呢，他又先后出过10个王啊。啊，这个在建塔的时候啊，他还只有3个王，这兴宗的皇后啊，就是仁仪皇后啊，为了纪念他死去的父亲啊，为了彰显他这个一门出了三个皇后，一门出了3个王这样的显赫家族啊，所以啊，就这个建庙以纪念，就家庙。据契丹国志后妃传记载，钦宗皇后应州人，法天皇后弟枢密楚王萧孝穆之女也，而且从内蒙古自治区巴林右旗辽庆陵出土的仁义皇后哀册中有关于仁义皇后建宝塔的记载。文中所说的仁义皇后即钦宗皇后，这也从一个侧面为木塔作为仁义皇后为纪念其父萧孝穆悬耀一门三王三后的萧氏家庙提供了一个有力的佐证。更难能可贵的是，木塔一层照板壁上迄今保存着6幅供养人画像，直接的为仁义皇后建宝塔提供了实证。有的专家甚至对这6个供养人做了确凿的指认，前面从左到右分别是钦宗仁义皇后萧达里、道宗宣义皇后萧观音、圣宗亲爱皇后萧诺金，后面分别是晋国王萧孝穆及其长子陈王萧知足、次子齐王萧武曲。而且专家还有一个重要的发现，在这里他们发现了以前始终未见实物的皇后徽衣。在此之前，皇后的徽衣始终是个谜，她的发现为人们研究古代服饰提供了珍贵的实物资料。中国的皇后啊，历代穿徽衣啊，像《长恨歌》说杨贵妃是吧，是羽衣舞啊，但是呢，皇后的徽衣究竟什么样子，传世没有。这一次呢，在应县木塔呢，就是因为破译了徽衣这个奥秘，才肯定了这是三个皇后。100年过去了，历史的烟云模糊了一些细节，塔的来历也在朝代的更迭中模糊了。老百姓是旷达和超然的，他们不管细节，他们只知道尊敬奇迹。当奇迹的创造者消失后，他们就把这个不可理解的奇迹想象为神的创造。
建于辽清宁二年的应县木塔，迄今已有900多年的历史，历经沧桑，却仍显得挺拔苍劲，物华风貌。整座木塔高67.31米，有20层楼房那么高，塔平面呈八角形，底面直径达30多米。木塔由塔刹、塔身、塔基三部分组成。高高在上的塔刹是印度佛教原型的浓缩，中部的塔身是中国楼阁式建筑的发展，而塔基则是秦汉以来高台建筑的继承。木塔从外形看只有6檐5层，但加上内部的暗层却有9层之多。据专家计算，整个木塔用具木料2600多方，木材总重达5500多吨。那么在科学技术远不发达的11世纪，尤其是建筑工具颇为简陋的年代，我们的祖先是如何把这些长短不一的木头运到高空建成60多米的高塔呢？有人猜测是和建金字塔一样，用土堆起来，建成后再把土挖开运走。那么果真像人们猜测的这样吗？如果不是，我们的祖先又是用了一种什么样的更为先进的方法来修建木塔的呢？应县木塔把这个高雄建筑叫做分层建造，我先造第一层，这就形成了一个一层的一个架子，这个在一般建筑里头是比较容易实现的。那么我在再往上头要盖二层的时候怎么办呢？我先把这个一层或二层之间这个暗层打作二层的基础，然后再盖三层，一层一层往上走。所以每次盖的都是一层，这层一层以后，把下面的已经做好的这一层，就作为它垂直运输的支架。它往上头吊材料，它只是做一层架子往起吊一下，不是一直打上去的。下头的这个已经盖好的这几层啊，就作为它的基这个支架的基础，脚手架的基础，它的运输通道基本上是在内部，它里边材料总结，它的总结现在放佛像的地方没有铺路板子了，形成一个井，一直到上边，它盖一层再往上走的，就从这个井里头啊往进吊那个大材料，小的了到旁边可以吊下去。就这样，古代的工匠们用原始的工具、聪明智慧和高超的技术，建起了我们今天都为之惊叹的最高最大的木塔。特别是木塔斗拱的运用更为巧妙。斗拱是我国古代特有的建筑形式，斗拱的基本构件是拱和斗，由十字交叉的拱和它下方的殿木斗构成的斗拱组合体。再将这些基本的斗拱组合体按照一定形式和尺度和规格层层叠合，向上挑出和扩展伸开，就形成了一个大的斗拱组合体，习惯上称为一朵斗拱。由于斗拱之间不是刚性连接，所以在受到大风水平力作用时，木材之间产生一定的位移和摩擦，从而可以吸收和损耗部分能量，起到调整变形的作用，因此受到了修建木塔匠师们的偏爱。据统计，应县木塔的斗拱有54种之多，汇集了历代建筑中所有斗拱的形式。一朵朵斗拱宛如一朵朵盛开的莲花，将木塔内外装点得更加流光溢彩。难怪古人会留下远观擎天柱，近视百尺帘的绝妙佳句。应县木塔本身的斗拱啊种类啊是
在我们中国古建筑里头，一个建筑里头所包括的董最多的，一共的总的数量是416栋。它总共的体现出这个斗拱的发展的趋势，就是最原始的它也有的，达到逐步的发展的它也有的，发展到这个最丰富最完美的东西它也有的。因此啊，这个建筑界的人也把这个说印象的它是我们中国古代的建筑的斗拱博物馆。如果从辽清宁二年算起，木塔在塞外的旷野中已经站立了900多年了。在近千年的历史里，木塔经历了多少风吹雨打、寒霜酷暑，谁也说不清。据史料记载，仅洪水袭击就有2次，大小地震更是多达几十次。元大德9年，大同路地震响声如雷，震毁房屋1800余间。元顺帝时，应州大震7日，木塔旁的房屋全部震毁。明成化3年、20年，弘治15年、正德元年、正德8年、万历4年、11年、13年、32年，明天启6年、清康熙12年、22年，大同地区都有地震的记录，有的高达7级。建国以后，邢台、唐山、阳高地震都波及应县。地震时木塔摇动，风铃震响，持续长达1分多钟。不光天灾，还有人祸。20世纪20年代的一次军阀混战中，200余发炮弹击中了木塔。是1926年的九佛大战，就是阎锡山的99个佛，余下的佛脚，在阎锡这个地方发生了这个枪战。当时这个99把阎锡木塔作为一个制高点，指挥部。佛余下的佛脚对就围绕木塔就发射了好多炮弹，但是致使木塔二层西南角的木柱着火，但是当地老百姓后来把这个火扑灭。不过佛脚在解放大战中对木塔发射了200余发炮弹，现在木塔上弹痕来了。千百年来，木塔饱经风霜，历尽劫难，却能风采依旧，始终是人们心中的一个谜。为什么许多的古建筑在历史的岁月中大都坍塌消失，而木塔却能依然屹立？在这几乎不可思议的奇迹面前，便有了种种想象和推测，人们给它赋予了神秘色彩。当地人坚信，塔上安装了避火、避水、避雷、避尘土的4颗宝珠，有它们的保护，就可以安然躲过水火雷电等种种灾难。那么，木塔内真有这样的4颗宝珠吗？如果没有，又会是什么原因能让这样一座纯木结构的建筑矗立千年？木建筑它的抗震性能强，它不是说扛能扛住多大的地震，它主要一点就是它在地震中它晃得很厉害啊，它晃得很大而不倒，它来回晃两下回来了，就是它有比较大的这个允许它变化的能力，而且它能吸收比较大的一些能量，就是地震来了，这个能量它来回晃两下手，这个吸收了，不至于叫它继续发展。但是这一吸收以后啊，也造成它一些本身的局部的损坏，这些损坏不至于倒塌，
但是这些损坏以后啊，它的能力就较低了。这是太原理工大学做的一次应县木塔薄弱层的抗震性能实验。实验的目的是为了检验木塔的抗震力度和可能的受损情况。实验证明，木塔确实比砖木结构和钢筋混凝土建筑更具抗震性，完全可以经受七级地震的考验。同时，实验的成果也为今天的人们如何更好地保护与维修木塔提供了一个科学的依据。应县木塔历史上的每一次大修都跟地震有关，因为木塔是个是叠罗汉式的，越往下越大，越往上越弄越高，它底下呢这个负荷是越来越沉，因为是木头的，所以底下这个负超负荷了一定。所以历史上的修木塔呀，第一条就加强它的荷载能力，就如何把一层这个柱子顶柱子加强它，这是一条经验。第二条经验呢，加强整体刚度，就是那个木塔的薄弱层是什么呢？就是那个柱圈层，我们登的那一层，那一层呢是人要上去，所以要高大一点儿。这上下呢都是暗层，很坚固。哎，是这个相对的这个明层啊，就成了薄弱环节了。如何加固啊这个薄弱环节的整体刚度，这是历代维修的一个经验。第三个呢，就是木塔受三干和断裂影响。就北中东向影响，这三干河断裂是西南东北这么流的，木塔晃悠也是这么晃悠，啊，也是这样晃悠。所以呢，木塔的毛病都出在北东东方向。现在木塔跟你妈罐是不是扭了已经？啊，也是北东东方向走动。哎，我们呢就是总结了这个经验，就是加强北东东这个方向的用钢材拉扯它，用木材支撑它。现在的问题是我们认真的总结历史经验啊，运用我们传统技术，同时也适当的采取现代的科学技术成果、现代材料，那些木塔呀不落架加固是完全可能的。体态轻盈的麻雁早出晚归，悠然自得，他们只知道千年木塔是他们永远的家。千年的木塔在人们关注的目光里高高的耸立着，我们祝愿它迎来自己的第二个、第三个乃至无数个千年，因为它是国家和民族珍贵的历史文化遗产，是古人留给今天的纪念，也是中华文明的足迹和里程碑。银武馆岑山是三晋母亲河汾河的发源地，传说中被后人称为雨神的台台曾经在这里治理洪水，为民造福。历史上赵武灵王是否饮马焚源？隋炀帝为何对这里的山水情有独钟呢？下周同一时间请收看《一方水土之烽烟散尽宁武关》上集。